开门啦！李勇，李勇，紧来开门啦！啊，是啊，兄弟，好，你先等下哈。啊，阿兄，你来一身躯不会喊你凶啦？你讲去干小拍哈？也着阮装的迄个细汉的啊，去互阿廖迄关呢修理一个咪咪毛毛，我不才甲阮斗阵呢去找因算账，也无奈母我一身躯咧。阿兄，你拢无听人讲啦？你拢袂晓想啦？你都安尼了？声声句句在三苦劝，阿兄你着做好囝。黑红港黑，紧张生活，实在予人心惊吓。为着将来，为着前途，阿兄你着做好囝，千万唔通一错再错，赶紧回头才有影。爸母已经遐尼老，你敢顾忍心，害因美丽为你费心情？你着爱甲醒，唔通搁再轰动，好好认真去打拼。阿兄，你哪拢无小想看卖咧？咱爸母已经遐尼老啊，因若知影你伫外口一天到晚拢甲人冤家相拍，因会安怎伤心？你敢知？但我毋是迄个三个囡仔，这款简单的理由我哪会毋知？也只不过伊来离去吼，总是怪我过去少年袂晓想。如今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，想要回头，敢遐尼简单是无？哪会无简单？阿兄，只要你决心要手脚洗手，重新做人，咱会使转来咱故乡啊！看是要抱残做工，还是做着小生意，安尼你毋就会当彻底脱离黑暗的江湖生活咯？好，李勇，我要接受你的考验，从今以后，我决心要认真拍拼，做一个有路用的查甫囝啦！声声句句再三苦劝，阿兄你着做好囝。心惊吓，为着将来，为着前途，阿兄你着做好囝，千万唔通一错再错，赶紧回头才有影。爸母已经遐尼老，你敢顾忍心？害因美丽为你费心情，你着爱甲醒，唔通搁再轰动。